感谢神借着苏牧师的口给我们传达这么好的信息与提醒。We thank you, Pastor, for sharing the gospel with us as a reminder. 我们最后请大家起立唱最后一首诗歌第387首《主是我万有》。Let's all rise as we sing 387 Without My Vision.弟兄姊妹好，因为交通的缘故，我们的诗情还没有到，那没有关系，我们一起来唱这首《主是我万有》。Offering is the responsibility and, of all Christians, those who do not understand the meaning, you are not obligated to give at the present moment. Thank you.
的上帝，圣洁的神，慈爱的阿爸天父，感谢赞美你，感谢主。每逢七天的头一天，啊，你的儿女都迎罪在你的施恩宝座前，来领受你的灵粮，领受你的光照。主啊，主耶稣，感谢赞美主。啊，我们要以感谢为祭献与神，还要向至高者还你的愿。啊，你的儿女今天啊，稍稍的奉献，求主悦纳。主啊，让神家有粮，你就会祝福在座的兄弟姐妹都能够啊有饱足、有丰盛，都能够每个家庭的平安顺利。主啊，让你的儿女每一个人都定好目标、定计划，都能够成为啊传扬福音啊的尖兵。主啊，主耶稣，每一个居所、每一个愿意都是你设立的，求主耶稣你来呼召。你来动工，让我们的神的家都值得满满的，让那个更多的灵魂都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，得到你的光照，得到你的拣选，得到你的救赎。主啊，主耶稣，感谢赞美你，感谢我的神，现在啊，把奉献求主吸纳。啊，主啊，主耶稣，感谢赞美主，荣耀归于神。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名求。好嘞。